嗯，今天做个不一样的凉拌羊腿肉。先把羊腿肉切下来，后腿里面基本上都是瘦肉啊，切下来。嗯，这剔完了这个肉，再分割几块，煮的时候好熟。哥，我过去帮锅倒水。啊 姐夫，嗯、啊，这羊腿肉要咋做呀？今天凉拌的。秋天来了，天气凉了，你就开始凉拌了。小姨子，凉拌跟季节没关系呀、啊。先煮肉，羊肉下锅，看这新鲜的羊腿肉，放一把煮肉大料盐，滴滴盖上锅盖，这个煮它一个半小时就行了。我们先切菜。好嘞，先切点黄瓜。 切成丝儿，好嘞。再切点红绿辣椒，绿辣椒、红辣椒切好了。我们的羊肉熟了，捞它。好了，捞完了。哎、嗯，还有呢。完了，彻底完了，走。 煮好的羊肉丝，它我们的羊肉就这样撕着放。我们的羊肉撕完了，再放这个切好的黄瓜丝，放红绿辣椒，放。哎，好嘞，烧好的油往这里放。嗯，生抽和醋放点儿。好嘞，再放点辣椒油。好嘞，再放点芝麻。好了，好了。 往菜上浇点细点盐，可以浇这个汁了。哎，再搅拌搅拌。哥，这个是上来了。嗯，马上要开饭了，叫小姨子。好，小姨子，凉拌羊肉好了，可以吃了。 姐夫，味道还行。嗯嗯，味道咋样？给我一个大拇指啊！我们的手撕凉拌羊肉味道肯定美吃了。嗯，嗯味道确确实实美吃了嗯。嗯。 姐夫，下次多放点黄瓜，都是辣椒。小姨子，你要是觉得辣，你就配着这个黄油饼吃。嗯。嗯哥，给你们倒点热茶。嗯。弟弟，快吃啊、哦！不然凉拌羊肉都凉了。嗯嗯。